刚出生的宝宝可以说是父母的小天使，是上天赐予的礼物。谁不想陪伴着自己的孩子健康的长大呢？可有时候命运总喜欢捉弄人。视频中的陈女士，她的宝宝出生才刚满月，就被夺走了生命。孩子去世之前还紧握着拳头，小小的手掌里面居然握着一根妈妈的头发。悲痛绝望的陈女士无法接受孩子夭折的事实，不舍得将宝宝下葬，于是就把孩子的遗体丢在冰箱里面，冷冻保存了10年之久。这消息一经传出来，就让无数人都感到唏嘘不已。有人表示能够理解陈女士的做法，也有人说这是对宝宝的不尊重，应该尽早把宝宝安葬以求安息。我们今天就跟随真实镜头来看看陈女士为何要做出这样让人无比诧异的行为。这里是越南北部，在到这里之前，拍摄人员就收到了当地居民的